预警再升级，台风白鹿将正面袭击广东，航班取消，高铁停运。台风白鹿将正面袭击广东，广东多地发布台风黄色预警，强热带风暴级。今天上午对台湾的风域影响就逐渐展开，雨将会在今天下午到晚上陆续展开。珠江三角洲市县有暴雨，局部大暴雨，发布珠海市台风白色预警信号。8月24日，珠海第942次停运 ，MF8644 航班取消，做好防御准备。